下面的动作是跪转，跪转主要分成2种做法，一种是直线，一种是圈儿。好，下面先做直线的，佳慧准备6、7、8，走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收。这种是直线的跪转，好，圈跪转，找到自己的位置，往这里来。好，预备。8个一圈基本上照好，5、6、7、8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5、6，收起，收。好，下面的是跪转的分解练习，这个是分解跪转的第1个步骤。首先预备姿势，我们开始做起。左脚膝盖从斜角45度，右脚后腿尽量打开1字啊。上身手叉腰，上身立直。做跪转的前提最好有一定平转的基础，相对于练习跪转就方便了很多。眼睛回头盯住一个参照物，盯住它，在脑袋转不动的时候迅速甩头留头啊。咱们先分解动作，第1步开始，预备1。好，屁股坐在脚后跟上，横叉尽量打开，眼睛去看左肩延伸的位置。2，并腿。好，双腿并齐，成一个跪立的状态。3，好，4，膝盖压下去。5、6、7、8，好，收，起立，这是一个分解的动作。好，下面开始，我们一个一个跪转的来连贯去做，预备。5、6、7，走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，收，6、7、8，好，回到位置。在孩子完成第一个跪转的串联动作之后，就可以让孩子适当的去练习2个到3个的串联动作。好，准备来一次，预备。5、6、7，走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收。好，起，好，回，再来一次，开始做。好，咱们加上手的动作，预备。在跪转的时候可以有几种手位，咱们主要今天说的是芭蕾的手位，也有古典的手位，还有维族的手位等等的啊。6、7，一个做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走，2、2、3、4，收。起立，7、8，好，回来。串联的来一次，预备。重点是保证孩子把控孩子做一个的规范。如果1个能做齐的话，就可以2个；如果2个能做齐，基本上往后再发展的话，慢慢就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啊。然后直跪转相对于刚开始开份的练习，后面的话就是圈跪转。但是圈跪转其实相对要比直跪转要好做的很多，因为它打开，双腿膝盖打开的角度可以不用那么大，相对比较小一点，身体基本上是面冲中间，身体中间内圈的中心点，围绕它去转一圈。咱们先做一次直跪转，好，预备，串联的5、6、7，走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收，5、6，好，7、8，好，来一次圈跪转的，预备。我们看一下运动轨迹，预备，一个一个去做，方向5、6、7，走起，1、2、3、4，走5、6、7、8，起2、2、3、4，起5、6、7、8，好，收。双腿，好，做跪转的时候要注意，今天咱们说的是那个。芭蕾手位的跪转，芭蕾手位的跪转是这样的，你就感觉后背有一个把杆，打开的时候双手抓住把杆，转身的时候重心往前，随着你的左腿，2腿的重心互相的交替，双手去抓住后面的把杆，再打开，是以这种感觉去延伸。重点是在重心只要随着自己的手和腿往横向左侧的话去打开，6、7、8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双腿交替重心，还有就是在做跪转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了，打开腿的时候屁股尽量往下去做，去找到脚后跟儿。可能快速去做的话，后期的话好的话，可能屁股不用太沾脚后跟儿，但相对于衔接的话，那样速度就必须要快。好。